今天天气好，出门去玩。去哪里呀？找个地方能停车的就行。那快中午了。把吃的带上啊。哎，好，去，真是的，我答应你了。啊，告诉我去哪里，我才能啊！我这个拼命催我。妹妹，我爹地带你去。好了啊。渔人码头附近有个公园，可以烧烤吗？不知道，你去看。啊，好。然后我想把卡式炉带上，我想把吃的放在蒸，因为这时候吃凉的不太暖和。可以啊，能带上你就带上。啊，10度左右。好，这妹妹衣服也要带，外面风冷。你要泡茶不够热。这是刚烧的开水。那就带开水。啊，就带开水。那你那个薯片带上。还有回来再吃青菜嘛。把库存拿下来。你看，你看我带了什么？待会不能给你看，回去出去再说。筷子。要水装一罐去。水装一罐对。今天很热，不要穿。不是，要外面风冷啊。外面你不是要到公园哦，风就大。你去晒太阳啊。Happy 啊，我们到了，叫妈妈起来，叫妈妈起来，去叫妈起来。哎呀，我睡了一大觉。那不错。这里可以烧烤哎，这什么公园啊？渔人码头边那个什么 Point Park。哦，好，去吧，衣服穿。哎呀，辛苦。哇，他们在这滑翔是吧？哦，这应该就是上次一友给我说的，日本人第一次登陆加拿大。佛教山来的那个。从这里走。我没来这里那一天，是另外一个地方，也是一个纪念碑。这是一个小庭院。这个日本庭院。要夏天来。这个是，哇，他们滑翔怎么滑呀？底下有轮子吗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他们是开着车滑翔的。公园看水。好，这就是在海边嘛，对吧？河口。好多人啊，今天。
院子里一样的，很早就开了。找弟弟。在这等爹地去拿吃的，好不好？乖。看在公园有人放风筝。妹妹，妈在这做饭给你吃。妈在这蒸个饭。这个车挺好的。这边风没有海边那么大，这边是一个里面内外，就是这边有一个 building 挡住了这边的公园，比外面会好一点。对，你如果靠在那边，可能风很大。好，大，不能偷看。这是开水。带的不够，跑外面吃。你刚才吃饭满嘴，爹地给他擦擦。没问题。先给。诶，诶，啊，吃番茄味儿的薯片。这个保温一般哈，保温一般，还得去寻摸。原来的那个不锈钢的好哈。嗯。而且它上面没有杯子，你还得带杯子。那就找一个合适的。吃薯片。公园里面的蒸笼。烫，先吃鹌鹑蛋。太凉了，给它。凉了。先。再吃一个盐酥鸡，真的盖一下。在外面只有这样吃才不会冷。我们比上 barbecue 还好。barbecue 其实还是油跟凉，这么冷的天不好，就是要蒸笼，对吧？火锅。火锅或者蒸笼。木薯糕。拿出来先凉一下。对，记在你的碗里面凉一下。待会儿这个就熟了。吃这个腐皮卷。兑水吧。这个玉饺真好。哦，开来，你慢慢好了，打开了。哦，烫。给你，来开着，看一下味道如何？非常好吃，这玉饺特别好吃。走了几公里？最多1公里。
不止啊，走这么一大圈才1公里啊！狗跑了，我说我走这么大圈才，这一大圈没多少。看，看，谁但是1公里也是很厉害了吧？有进步嘛？带你去一下那天你说的那个地方啊。你认得吗？我也不知道在哪里了。我熟。你熟啊？我们到这边了，它又没有太阳。躲着我们吗？咪咪啊，到这了，就这个超市烧了。我那天就走这里，然后又带我从这里就一直走过去了。前面就渔人码头。那边是日本社区中心，应该是。对啊。那还有一个上次杭州比赛就是在这停车在那个里面。啊。然后这里的 apartment 你看多漂亮，哎，就是这种露台出来哈。你看，我就说这里的 apartment 漂亮吗？啊？住的也很舒服呢。那个人在那里还弄了一个种植箱。用上了伊友教我们的停车位，总归我记得没有给你带错。这里真的是可以停车，你看这边就很近，它可以直接走到海边，对吧？你不用从那边那么远走过来，然后再走过去。然后这里你看对面就有很多人，那天就这里上次那个码头上很多人钓鱼，那边好多人钓鱼，你过去可以去看一下。那。很多人钓鱼啊，那里还有灯啊，灯是拿来吸引鱼的吗？那有灯，我说灯是用来吸引鱼的吗？船。这边有什么鱼啊？有飞鱼。飞鱼啊，那小小那个。哦，这里有飞鱼 ，sorry， 就叫飞鱼，就叫飞鱼。哦，那这个飞鱼上来可新鲜了。大，这什么鱼？什么鱼？什么鱼？慢一点，不要跑了。这什么鱼？飞鱼啊！别吓我！哦，当然不要踩了我的杆子啊！哦 ，sorry。哇哇，好大的飞鱼！是我给你带来的运气啊！没错，很肥哟。后续把饵带回来的。我打电话很肥呀，很肥呀！啊！高手，还可以。高手。闪光，动。哦，不用饵。那你主要要用对钩。这钩没用过。很漂亮，那个飞鱼钓上来。刚钓上来没鱼，哦，难怪最近刚钓上来你说没鱼，杨东华有飞鱼。对，这个季节是会。哎呀靠！他们是捕的。等一下，刚才你跟师傅请教了，你说一下怎么钓？它这个是底部要拉铅坠，然后这样那个鱼绳能够拉直，然后挂了好几个钩。没有上挂好几个，头上要挂个亮片，亮片就会吸引鱼。啊。要拉直了，亮片才会抖动，抖动呢，那个鱼就会看到亮片，就会受吸。那他就没有用饵了，就是空钩哎。对。哇，我刚看到那个人钓的很鲜肥哦，那飞鱼。如果碰到那个鱼群，飞鱼一般都是一群一群的，对。
人在这挂锁。就像那个北温的那个码头上那个。对呀、以后慢慢的就有一个日本渔民的 house。我可以进去吗？这是叫什么？可以进去吗？这叫卡米。你抱着吧。过去渔民的房子，过去房子也很整洁。还是摆给你看。这边又是一个这是客房。然后这里有个缝纫机，是吧？这是当时的屋主的房子。我看一下厨房，这是他们的厨房。还不错嘞。餐厅，还有剃头剪，最早的剃头剪。这个暖炉。取暖。记得吗？我们上次在那个山里面，那个炉子就是这个炉子，取暖的炉子。然后它可以烧饭嘛，记得吧？还可以烧水洗澡。对，我们上次去度假就是这种炉子还在，那往里面放柴火。 My grandparents or my parents were a few of the members of the 20. 斗内的香蜜。就看到100多年前的， Chinese bunkhouse。这又有一栋老房子，今天开门。去看，好好看啊！哇，这小小的房子其实很温馨啊。过去的沙发都小哈。这也是那种炉子，所以我们还用过这种炉它子。这个地方可以做饭的。这个 Chinese bunkhouse 就是工棚啊。中国劳工工棚。这是1880年代到1920年代的时候，中国劳工住的这个工棚。我进去看一下好吧？进去看一下。
老焦，我现在有走5公里了吗大概3公里左右。 ？3公里够了，拜拜。我到回府，坐在车上算2公里。在车上，另外给你加40公里。我已经有进步了，走3公里了。